Hello， 大家好，今天给大家去分享的是 OL 技术，三类无环当中的 OL 技术。那 OL 技术呢，就是线条技术。首先呢，我们来看一下分区。我们的分区呢，第一步要去定长度，所以分区是分前后分区，从 ETP 的位置分到它耳上点。那么近乎于所有定长度的分区呢，都是分前后分区就 OK 了啊。好，我们呢从后部开始去定它的长度。那么定长度呢，我们在专业里边呢叫做轮廓平衡感，指的不只是去定长度而已，主要是定它的整个轮廓的形态。所以说呢，我们会用一个比例的一个方式去定它的长度。那这个比例呢，今天我们要减这个比例是1:1.2啊，1:1.2，我们看一下。好，也就意味着不只是你定到了某个位置，您是要去和它头发的宽度和长度形成比例关系的。那比例关系的不同，呈现的美感就会不同。比如说呢，我们整个头型呢，现在发型的宽度是1，然后我呢减到1，那呈现1:1。那1:1的话，它就比较接近偏向于方或者圆的一种效果。那如果说我今天减一个宽度是1，我减一个2的长度，减这么长呢，那整体的发型美感呢就会呈现偏向于椭圆形或者修长的印象。所以说呢，我们不只是在去定长度，我们是在去定它的轮廓平感。但是呢，我们在这里呢简单称之为叫定长度，好吧？好，下面的话我们定1:1.2啊，整个发型宽度为1就是刚好你看是1梳子。当然有的头型大小不同，它的宽度也会不同。但是呢，你记住，始终定的时候呢，我们用1来代表它的宽度。那长度呢，我们定1.2就等于说是我们发型宽度的1.2倍。好，一梳子0.2，也就是大概在这个长度。好，我们去切掉它，那也就是这是我们定的长度的比例啊，1:1.2。好，然后呢，我们按照这个长度去切出来一个水平线。通常情况下，我们定长度呢，定的一个形状都是水平形状。当然，在我们想要特殊轮廓保留的情况下，这种特殊需求的情况下，你也可以去剪不同的轮廓。好 ，OK， 切水平的效果。所有头发向后带切水平。向后带切完水平之后呢，这个角会微微长一点点。当我们再去切侧区的时候，可以把它去掉。现在我们去切它的侧区。那我们现在看到了，我去剪这个定长度的时候呢，完全是用手指控制的。那这个头发它会呈现出来微微的层次感，不重要，因为接下来我们还要去改变它的结构，所以说呢，并不会对待我们最终呈现的效果去有影响。好，这里延伸切平就可以了。剪完以后去观察一下标准不标准，有没有放长或收短的一种现象。好了，我们切完以后呢还是 OK 的啊。好，下面的话我们切它的另外一侧。注意后部转角处的角如果长的话一定要给它磨掉，否则的话它会延伸放长我们侧部头发的长度。所以在切这里的时候要注意把这个角给它磨掉。去掉一点。好，那么我们的第一步呢，头发的长度呢就已经 OK 了。好，下面的话呢，我们进行第二步，修剪它的结构。好，下面开始结构裁剪。首先我们看一下结构裁剪的分区啊。我们的分区呢是分出一个刘海分区，从顶点到达它的2眉尾的位置。那我们看到这里留了2缕头发，这个作为待会儿的话我们会作为引导去使用。好，我们再看一下后部，后部的话从 ETP 的位置分到它的耳上点。然后我们待会儿要去修剪的是 OL 技术，所以说我们分出来了一个从最后部最下层分出来一个大于2厘米的一个厚度分区那这是我们的分区那接下来我介绍一下我们要修剪的一个效果。那首先呢 OL 技术呢就是线条，所以说我们的重心落点呢是4:0，4:0指的是什么呢？4份指的是发型的重量，0份指的是层次，也就是今天剪的是没有层次的，叫0份的层次啊。那不管是我们剪有层次的没层次，我们通常呢是把整个
头发的长度呢分成4等份。那4等份的话呢，我们可以有2:2，有3:1，有4:0，有不同的重量和层次的比例。今天呢，我们讲的是线条技术，就是4:0，4份的重量，0份的层次。好，那我们今天要剪一个什么样的线条呢？线条通常呢有水平的，有前倾的和有后倾的。那今天我们选择的这个重量平感呢是一个前倾的效果。那么我们生活当中去修剪一个前倾效果，如果你直接去修剪的话，很容易出现什么？很容易出现斜度控制两边不对称，或者说控制斜度不准确。所以说今天呢，我们去修剪的时候，第一步定长度，定完长度之后，我们以前面的头发留出来2缕头发作为引导线，后部呢定出来一个我们想要的长度，然后进行一个2点一线的连接，这样呢我们就更容易去控制出来我们想要的斜度，更加的能够帮助我们去剪对称。好，下面的话我们去定一个长度，那后部长度呢我们定在哪里呢？后部长度呢我们定在发际线以下2公分左右啊，定在这个位置，以保证我们的头发呢不会翘就 OK 了。好，那通过我们看到这个后部的长度加上它的一个前面长度呢，就出现了一个斜度，这个斜度呢就是我们要剪的斜度。那当然了，我们在生活当中你可以根据你想要的斜度大小发生变化，比如说后边的长度不变，前面呢想要它短一点，那它的斜度就会变得偏平一些。那我们的分线呢要根据我们的斜度去分，我呢分线的斜度已经分出来了，就是这个斜度，好吧？好，下面的话我们开始裁剪啊。好，从它的后部开始裁剪。好，微微低头。那我们去修剪一个4:0的线条层次的时候呢，有3种操作方法。第一种呢，用手指夹着剪。那剪完之后呢，会出现一些层次感。那第二种呢，我们用梳子去控制剪，那它也会出来一些微微的少量的层次感。那还有第3种呢，就是把头发直接压到脖颈上面，完全0度标准的去修剪，那它出现的效果就会比较干净。我们在生活当中可以根据我们想要的效果不同去进行选择操作方法。那今天呢，我们用的这个公仔头，它的皮肤是没有弹性的，你直接压到脖颈上面去修剪的话是不是很方便的？但是我们又想让它干净，所以说我们选择了用梳子，然后去控制发片进行修剪，这样相对来说会更干净一些。好，下面我们开始操作。注意操作标准，枕骨以下头部要低头，保证头发更容易去服帖，接近于0度。我们呢用梳子平行分线，梳至它的自然垂落的方向，然后呢梳子平行分线，那我们的剪刀呢平行梳子去下刀。好，切出来我们干净的齐线的切口。好，这样我们就呈现出来一个切口和我们效果是平行的，这个切口又是我们2点线连接可以达到的。然后另外一侧相同的方法，这一侧相同的方法，梳子平行分线，然后剪刀平行梳子。我们剪这一侧的时候可以微微的斜度大一些，放长一些，以帮助我们去更好的控制两侧的对称度。当我们切完以后，我们感觉它两侧长度、对称度连接的不是很好的话，可以进行一个精修。注意，第一个发片是非常关键的有了第一片作为引导之后，接下来的操作就会变得轻松一些。所以说我们在去操作第一个发片的时候呢，一定要去进行打磨精修，让它形成一个接近于我们想要的最终目标的一个效果。好，通过我们的简单精修呢，第一个发片基本上就 OK 了。好，然后我们就跟着我们的第一片的导线进行修剪其他的头发。那要注意了，我们第一片发片为什么要分厚一些？是因为它有一定的重量才会更加稳定。但是呢，我们再往上去分的时候呢，发片的厚度呢就不要分得很厚了。这样我们能够帮助我们看清楚我们的导线。那同时呢，头发发片的厚度要均匀，这样呢我们剪出来的层次感呢会更加自然。好，平行分线继续梳到我们第一个发片上面，然后延伸，把多余的长度切掉。好，另外一边相同的方法。好，分斜向的分线。注意发片呢要分的薄一些。用梳子平行分线向下梳理，自然向下梳理啊。好，然后呢平行我们的梳子去下刀。注意这一侧很容易去切短，所以说我们在切这一侧的时候呢，尽可能先去剪的斜一点点，
放长一点点，如果说长了，我们再去进行精修，给自己留一些修饰的空间。好，同样的，发片厚薄呢要分的均匀，不要分太厚，逐渐的把我们的头呢要扶正，这样呢它头发的一个力度自然垂落的张力才会变得更均匀。所以这就是我们去切一个线条的一个细节啊，细节需要注意的细节。OK。那我们呢可以在去修剪这个斜度的时候呢，多去观察这两点一线是否可以连接在一起啊。所以说这个前面呢我们单独留下来呢，就相当于是我们分区的方向，我们修剪切口的方向。所以这一缕头发留下来是非常关键的。不要觉得它很好笑，它是多余的啊。就是真正的帮助我们把头发剪得更加完美，更加标准。OK， 来另外一侧。OK， 好，同样的这一侧我们也可以以这一缕头发去观察它的斜度是否能够更好的连接啊。目前观察是没有问题的，那我们就继续往下剪。好，我们可以看一下高度。那么不知不觉当中呢，我们已经去切到了它的黄金点的位置了。好了，我们继续把头发梳顺。当我们去分到黄金点以上的时候呢，头模一定要完全扶正。好，记得多去观察打磨精修啊，不要等到最终都已经剪完了才发现有问题。来，另外一侧相同的方法延伸过来。好，我们注意一下分区的干净度和均匀度。好，这一侧呢一样的平行分线继续向下。你只要是梳子放好了，剪刀跟着梳子剪，头发就不会剪的有问题。所以这种操作呢是相对来说是比较稳定的。好，这里呢给大家去讲一个小技巧啊，就是我们在去修剪的时候呢，我们的梳子和切口的距离，我们去修剪的时候，切口和梳子的距离尽可能挨得越近越好。比如说你呢距离比较远，那你去修剪头发的时候，它可能来回去跑掉，这个时候推着剪这个切口走，那么我们的切口就很容易不干净。所以说呢，我们当去完全贴着我们的梳子剪的时候，切的就会更干净一些啊。那么现在呢，我们已经剪到整个后部头顶的头发了。那这个时候注意了，第一个头模呢不能低头，第二个我们呢要按照它的生长流向去梳到它最自然的落点。记住了，是它自己的落点，它自己的生长流向，不是你想梳的那个流向，是不一样的啊，一定是它最自然的流向。那么当我们梳到它最自然流向之后，再从中间下梳去进行修剪，它有个好处就是你不会把其他位置的头发梳到后部去切啊，就会避免呈现出来长短不一的一种效果。第二啊，我们一定要选择最宽的这种尺子去梳头发，这样呢让它张力小，吹干之后反弹的余地就会小一些，呈现的结构呢就会更加干净一些。好，开始修剪，从发中进梳。好，还有一个小秘密啊，就是想要把齐线条剪好，刀一定要快。刀不够快的话呢，也很容易推着头发走，就很难剪齐。所以说，工欲善其事，必先利其器。剪刀呢，我们的工具呢是非常关键的。好，现在后区已经完成了，那我们就去观察它的对称度啊。通过我的观察呢，还可以，然后我们就继续延伸侧部修剪。侧部修剪，第一个发片，同样的要可以分的厚一点点。
这个时候呢，我们要注意了，我们就可以拿着他的头发和他头发2点一线进行连接，把中间多余的去掉，就会变得比较轻松一些。好，我们观察一下这个位置，我们可以进行2点一线直接连接过来就可以了啊，非常简单。那么在这里呢，讲一个小细节，就是耳朵呢，有些客人的耳朵会比较大，这个地方呢会把头发顶起来，那这时候呢头发在吹干之后就会缩短。那我们呢这里有2种方法可以解决这个问题啊。第一个呢就是我们在把头发梳到下方之后，我们把上面头发轻轻的按压，让头发往上收一些，这个时候保留一些长度。还有一种方法呢，直接从耳上点，把耳上的头发别到耳朵后边去修剪，耳前的头发正常梳到自然垂落去修剪，也是 OK 的啊。那像今天我们剪这个头发呢，它是公仔头，它的耳朵比较小，我们就可以直接自然垂落修剪就可以了。好，这里呢我们用手指控制，好，更好操作一些，直接连接它的这个角的位置就刚刚好。如果说你没有去定它的长度，你去修剪这样的斜度，就很难控制出来自己目标的这种斜度，而且呢两侧很容易剪得不对称。来，顶骨以上头发同样的，先去梳到它自然流向，从发中进梳修剪，和后区的顶区是相同的方法，不要直接的一厢情愿的往下梳，剪完以后呢，头发一回到自己的位置，长了或短了，很乱。看似这个技术很简单，里边有很多细节的存在和注意的位置啊。好，另外一侧，第一个发辫分的厚一些，目的是头发厚了有一定重量，它不容易乱，导线就会变得更清晰一些。OK。2点一线进行连接，把这多余的去掉，可以先观察一下它连接的一个状态，哎，大概是这样的，还可以。这边呢，同样的，我们公仔头的耳朵比较小，直接去修剪就可以了。这边可以先去放长一些，啊，给自己留一些精修的空间，去观察。好，连接起来之后呢，还可以啊，除了头发有点翘以外啊，其他的没有问题啊。那这个时候我们梳好了之后检查一下，再次精修到我们目标的效果。注意梳子呢，我是用宽尺，这样的张力会小一点，修出来的效果会自然一些，不会有很大的反弹。如果说你剪完第一片有点翘，不用管它，我们第2层剪完之后，它有一定重量，压下来它就会变得整齐了。你看我们上面这一层压下来，头发就会变得整齐一些。好，最顶层头发，注意梳到它的自然流向，不要直接向下梳理，这样是有问题的。简单的去梳理一下。好，我们目前呢，整个后区的结构就已经 OK 了。下面的话呢，我们梳理好了之后，去进行它的刘海的操作。梳理完以后，发现这个地方有微微的碎发，简单的精修一下。好，这是两边的一个效果啊。好，从前面看，哎，也是对称的一个效果，就 OK 了。好，下面的话我们剪刘海。刘海呢，我们会给它分成2层去修剪啊，我们会分成2层修剪。好，首先第一层，我们从它整个刘海区域中间的位置取出来1/3的宽度啊，1/3的宽度，记住是1/3，
就是整个刘海的宽度分成3等份，我们分出来1/3啊。其他头发先夹好。为什么要这样分？接下来给大家去分享一下它的一些细节。那我们可不可以直接一个区剪呢？待会儿给大家分享啊。好，我们刘海位置呢，我们先分出1/3，是因为头型是圆形的，我们要切一个水平的刘海。这个时候如果说你直接一刀全部切掉之后，两侧会留长啊，然后以及呢去切的时候很容易两侧的对称度不好控制。当我们去取出来1/3之后，你把中间切完了，切完之后它的效果如果斜了，一眼就能看出来，你去精修干净再去修两侧就更容易对称。OK， 这是我们为什么要取出1/3。好，长度我们定在眼睛与眉毛之间，用手指夹着去修剪。OK， 好，长度没有问题，我们就定在这个长度啊，眼睛与眉毛之间去，然后长度没问题之后，我们看斜度啊，看它的这个切口也没有问题，然后我们再去进行下一步去修剪。如果这个切口啊，你直接切完是斜的，你再去切两侧，那两侧的对称度就会有问题。好，这就是我们为什么要先去取出来1/3去进行修剪的原因。好，那么我们接下来继续延伸着我们的第一层头发为引导切方。好 ，OK， 全部头发梳到这里，然后延伸它切方，梳到正前方切方。切完方之后呢，一定会形成中间短两边长，它掉下来是一个弧形的。但是由于我们中间取了1/3，两边的弧形的对称度是一样的。好，那这个时候开始做什么呢？开始去它的两边的角，把这个地方梳到原位去掉啊，然后让它形成一个水平的效果。好，我们开始取出来一半，拉到它的原位啊，拉到它自然垂落的位置，去掉1/3的角，去掉1/3角。去完这个角还不算结束。好，先去把头发都去掉。多余的这个1/3的角去掉，去掉之后，这里去平，中间去平，中间的位置会有一点点角，我们再进行磨角，再梳到它连接处的位置，进行一个打磨，让它完全形成一个水平刘海的效果。好，那如果说你的操作呢，您的操作控制力比较强呢，你可以直接一个发片跟随头型切平就可以了。那我们只是把这个动作分解开，让大家更清楚的知道一个齐线刘海它的一个结构的构成是怎样的。相信呢，通过今天这样的一个学习呢，您对待齐线刘海的结构操作会有一个重新的认识。好，切完这里之后，注意我们进行一个磨角。那这里有一个问题，我们去它1/3转角角的时候，它去的大小是固定的吗？记住，不是固定的，有的时候会去的角会比较长，有的会比较短，根据什么？根据头型的凹凸是有区别的。头型比较平的，那两边放长就会少，那去的就少；头型会比较尖的，那我们两侧当时剪方的时候放长会多，去掉也会多。所以说我们的标准是取出它1/3去掉就可以了，不要去以长短去定义啊，不要以长短去定义。好，我们的湿发的结构啊，以及我们的刘海全部已经操作完毕啊。我们下边的话呢，先简单的看一下湿发的效果。好，从前面看，然后转过来啊，整个湿发的结构操作完毕。下边的话呢，给大家去分享一下吹风。好的，下面呢，我们给大家去分享一下吹风。那么我们吹风的话呢，会用到3个手法啊。那我吹风分为2个级别，第一个呢是自然吹顺的吹风，第二个呢是造型吹风。那我们现在呢属于说一个基础板块的内容，所以说给大家去分享这个吹顺的一种方法的吹风。那接下来呢，到达进阶阶段的内容，沙龙应用的内容呢，会给大家去分享一些造型的技巧的吹风，好吧？那下面的话呢，我们开始去给大家去分享啊。那么我们呢吹顺的吹风方法呢，我们是有三个技术。第一个呢叫做包裹头型绕吹啊，然后从发根到发干吹干的过程。那第二个呢是提拉吹风，然后解决一些头发沙发自来卷的啊，不方便吹顺的这种头发的一种非常短的不好吹的这种头发。那么第3个手法呢叫做内裹吹风，就是针对于头发发尾呢做一个内包的、内扣的、内弯的这样的一个处理的方法。那下边的话我们进行第一个吹风方法啊。第一个吹风方法呢，首先我们斜向梳理头发啊，斜向左或斜向右，然后斜向的去进行吹风，从发根到发干去吹干。那我们需要用到9排梳，往左吹一吹，然后再往右吹一吹，
注意，我们是在吹干这个过程是向左向右交错的这样去进行吹风。你也可以怎样？你也可以这样，左右左右左右去把头发吹干。那要注意了，不要自然向下，不要一开始就自然向下，或者水平，或者反向逆向的去吹风，那样呢很容易把头发吹得很贴或者很鼓，就会呈现不自然的效果。那当我们把头发发根到发干基本上吹干之后呢，我们也可以向下的去稍微的吹一下啊，这样的话它会更加顺畅一些，都是没有问题的。好，这是我们的第一种方法，利用交错的斜向的吹风方法，从发根到发干去吹干，吹到7、8成干。然后我们进行第二种方法，第二种方法呢叫做提拉吹风。提拉吹风呢是针对于有些头发呢，头发比较卷或者沙发比较硬不好吹的情况下，我们可以用这种方法，就是用梳子把头发带起来，这样它会有一定的张力，它会有一定的张力。当它产生张力的时候，您就更容易把头发吹得更顺一点，或者更直一些。所以这是第二种方法。当然这种方法呢，你遇到一些原本头发就很顺的，你就不需要用啊，你直接自然吹干再顺就可以了啊。当你遇到一些头发不方便操作的、太短的沙发自来卷呢，你就可以用。我给大家演示一下。好，这个就是提拉吹风的方法。好，当我们用提拉吹风去吹这个头发的时候，你会发现这个头发呢，它原本就比较短，你用提拉吹风依然可以把它带起来。那其次呢，就是像这个头发发质，其实不用提拉吹风也是可以，也是很方便的啊。那反而你用提拉吹风呢，可能说是需要花费的时间会更久一点。好，这是第二种。来第三种，第三种呢，我们可以看到头发发尾还是有一些毛躁的，这个时候呢，我们可以针对于它头发发尾呢进行一个吹风。好，来这边不方便看，我们可以去从另外一侧给大家去看。来这边。好，那我们呢去吹发尾作为内裹吹风的方法的时候要注意啊，第一个用我们的梳子的背面，然后转动把头发放进去，不要直接压进去，直接压进去呢头发就很容易呈现不顺畅，您吹出来的头发呢就很容易出现毛躁，所以这是我们的第一个重点啊。头发呢是通过转动梳子把头发梳进去的，当梳进去之后，第二个我们吹风机对它的角度有90度，有顺着吹，还有45度，我们选择45度会更加自然。好，注意一个细节，转动梳子往下拉，它会让头发呢产生张力，这样呢我们就更容易更方便的把头发带顺。这个动作叫做内裹吹风。你想让它更弯一点，你就可以转过来之后不动，你想让它更自然的话，你就要转过来之后继续向下拉，不要停留啊。为什么有些同学吹完之后会有痕迹，是因为你转动之后你就停了啊，然后就没有继续向下拉，所以它才会形成什么？才会形成你吹完的头发呢有痕迹，或者很直，或者很卷，或者不均匀的一个状态。好，我们最后呢再去把它的转角的位置向下压一压，用这种方法向下压一压，那它呈现的这种美感呢就会更加完整一些。好，我们看一下。好，这是刘海的一个吹风方法。那整个后区呢，我们都会用这3种方法去吹风。那今天的这个头发发质它是比较顺畅的，所以我们只需要用第1种和第3种就可以了。好，下面的话我快速的把后边头发全部吹干。
好了，我们呢吹风呢已经吹好了。那么在吹风的时候呢，我把头顶的头发，顶点以后的头发向后吹所以说呢，你会发现它吹到后边之后，后边的这个地方就会长出来。那么我们在生活当中，如果说不喜欢这种向后吹的喜欢像自然垂落的，那它就不需要去修了啊。那我们如果说喜欢这种感觉的，那必须要再次的进行精修，把这些长度拿走把后部的多出来的这些长度拿走。那多出来这些长度呢，我们要注意了，它再次梳到前面的时候，它就会短一些，就会有一些微妙的层次感，但是并不影响我们整个齐线的效果。所以说呢，这就是我们的选择，看你想要哪一种最终的一个结果选择了。刚好呢，我们通过这种方法呢，可以快速的把我们刚刚修剪的这种轮廓呢，再次的去精修一下。好了，那么我们的精修呢就 OK 了。下边的话，我们针对于它的一个发尾呢比较厚的地方呢，我们进行量感的一个平衡。会发现我们去切完的线条感，其实不用怎么去修，整体的印象也是非常好的，是因为它原本就是0度修剪的，所以它的变化会非常小。但是呢，依然会呈现出来比较偏向于硬朗的或者量感不均匀的效果。所以这个时候我们会用到一个方法，就是打薄调亮，或者说柔和发尾。那么打薄调亮的手法有很多，我们呢分为有基础基本类型的，也有商业类型的。那么在这里呢，我们是围绕结构，所以说呢，我们会用到的商业类型会比较少，我们会围绕基础的一些打薄调亮的方法，给大家去分享一下柔和发尾的方法。那柔和发尾呢，我们会有2种选择，第一种选择呢是水平分线去柔和发尾，还有一种呢是竖向垂直分线去柔和发尾。那水平分线去柔和发尾呢，多用于比较短的位置，比如说发际线周边呀这些地方呢不方便，那么我们呢不方便提拉，我们就会用到梳子控制，然后水平的去把它带出来，这样去柔和它的发尾会比较方便。好，那和我们的竖向垂直分线去柔和发尾有什么区别呢？区别不大区别不大。那横向去去柔和发尾的话，会呈现的效果相对来说会硬朗一些。那么我们的梳的角度高一些，它也就会解决这个问题。所以说呢，基本上它都是达到同样的目的好，那么还有就是竖向分发片，当我们上去头发方便提拉的时候，我们就可以竖向分发片，所以有这2种方法。除了这2种方法之外，它还有多于不同的选择，比如说呢，剪刀去剪的深一点，或者剪刀去剪的浅一点。那剪的越深呢，去掉的量就会越多；剪的越浅呢，去掉的量就会越少。通常什么时候我们需要让它剪的浅一点，去掉的量要少一点？什么时候去掉的多一些呢？我们会选择在后部的量感区这个地方饱满的地方，需要量感的地方，我们会用到去的浅一点。转角的位置我们会去的深一点，因为通常转角耳后这个位置都希望它收紧服帖一点，所以这个位置呢，我们通常都会去的稍微多一点，去的深一些，去的深一点，这里就会变得更加自然。还有呢，就是它的鬓角的头发，我们也会适当的去的深一些，因为鬓角呢多了一块头发，这个地方的量呢会有点厚，所以我们也会选择去的多一些，这样它的量感呢就会形成一个更平衡的效果。除了点剪柔和发尾以外，我们还有另外一种点剪方法，就是针对于它发根或发干或发尾，顺着头发的流向直接进行点剪断剪的一种方法。那这种方法呢，也是去量的一种非常好用的方法。要注意一个细节，我们去它的前面脸基线头发的时候，一定要向后偏移的去柔和，这样的话呢，它的轮廓线就会被保留，就会更加有质感。好，这边呢我们就已经柔和完了。好，我们柔和另外一侧，用同样的方法快速去修剪。首先水平，进行点剪，用梳子控制出来。OK， 方便提拉的竖向，枕骨位置少去浅一点，逐渐到达转角，越来越深，去的越来越多。侧面鬓角的头发去的多一些，这个位置比较厚，去的深一点，多一些。好，鬓角头发单独分出来进行点剪。
一定要顺着头发，要不然你很容易剪出来很明显的痕迹。好，这里去完之后也会变得很自然。发际线头发向后带。好，这是我们的一个后部的一个结构精修，然后再把头顶的头发拉高，然后进行一个点剪。那么我们后部结构呢就已经训练好了，下面的话呢，我们看一下刘海。刘海同样的取出来它的发片，表层不动，底线不动，中间的位置进行柔和发尾，然后可以多去。这样呢会保留头发底线的质感和表层的质感，同样呢，同时把亮感拿走。两侧转角的位置可以去的多一点、深一点，中间少去。按照我们这种操作的原则去进行打薄柔和。那剪完以后呢，两侧它就会比较贴比较收紧，中间呢就会比较鼓，有一定的饱满度。那整体呈现的一个发型刘海的一个美感呢，就更加有立体感。好，然后我们再去进行它的轮廓点剪，就用刀尖把这些不干净的、不整齐的去点掉，点干净。这个地方我要强调一下你想要它干净呢，那你一定要把它最里层、最内层的头发先要剪干净。给到大家一个方法，我们可以把表层头发分走，先去把下面头发露出来，把底线这些层先去修干净，或者用横切面的这种方法，给它切干净。不要这样切，这样切就会剪出来层次。除非你想要层次的时候，可以那样剪。把侧部头发分走，然后这样呢，我们把这个角去精修的更加精致一些，不要让它有一些半长不短的碎发去影响我们整个发型的看起来的美感和质感。这样看起来，你看这一侧就会很干净。然后另外一侧一样的，把表层头发先分走，后边头发分走。好，这个位置再次点剪的技术，把最底层这些碎发切干净。表层头发放下来，看一看有没有长出来的。好，然后呢，再做它的最后一步外线轮廓的一个点剪，看它的后部，从后部开始。头发微微向前梳，后颈边角的位置会多出一个角，把这个角去掉。让这个位置呢形成一个干净的底线，流畅的底线。即使我们客人呢低头的时候，这个地方也是干净的。好，另外一侧相同的方法，微微低头，把多余的这个角去掉。这一步呢一定是吹干之后去的，你湿发的时候它低头，它会不明显，修的也会不干净。一定是吹干之后，我们再去精修外线的时候，去低头把它磨掉。好，转角处这个位置，微微低头，让这个位置变得更加干净流畅。那当我们后部修剪完以后，侧部的头发一样的，也要微微低头，然后看它鬓角的这个位置的角，有没有多余的？有多余的话，同样的延伸给它切干净，不要让它有明显多出来的头发。好，另外一侧一样的，去低头看它鬓角的头发，有没有明显多出来的头发，给它拿走。这样你修剪完的发型呢，客人回到生活当中呢，不管他怎么去摇摆，不管他怎么去拨动自己的头发，都是非常干净的。好，我们还有它的一个从侧头的，从它的内侧，从前面
去观察，把它内侧多余的、不干净的再去进行精修。另外一侧站到它的另外一边，然后刀从前面入刀。好，这样的操作呢，我们整个发型的操作呢就已经完成了。好，下面的话呢，我们看一下它整体的效果。